大家好，因为家具这东西还是，下一个哈，嗨，哎呦喂干，被戳到，耶耶。今天终于可以来到这个私人的货柜场，开车子了。这车买了1年，终于在1年后的今天把它开出来玩了。好，来先介绍一下我车子哈。外观可以看到，前后的爆龟都已经重新做了。轮圈是阿达方的轮圈。内装，来看这椅子，椅子是大得多，帅啊！这只有够硬而已。啊，因为不是很好进出，所以我装了方向盘快拆，然后是有点年纪的赛车仪表，但是还是很好用。5速油箱，来看到灭火器，灭火器那个是有管子接到挡火墙里面的。然后还在有 EBC6，然后各项的控制启动钮都改成开关式的哦，有无线电啊、灯光啊，这个是吹风的。然后这边还有启动钮在这边，然后这个是雨刷。原本是有大尾翼的，只是我还没有装，想说来试车嘛，是怪怪的。伯恩说车头很凶，可是这个车尾就很弱，是因为看到这个场地如果从那边飘出来到这边都还没那么多砂石，然后到这边到这个货柜这边这一块就会变得特别滑，所以那时候油门又要很小心，然后1档跟2档处理特性又不太一样啊，尤其是到2档，如果是2档的话。甩进来大概是这边啦，如果角度对的话，这边开始出弯，可以加速到现在车子停的那个地方，之前就收油，然后再滑到这个左弯进去，可以一气呵成这样子滑过去那边，挺刺激的。这个左弯过去，它又是另外一面货柜，眼前这个点就必须要收油。好，一收油之后，滑过来。如果到这边才收油，因为速度很快，它可能就往那边蓝色的货柜滑过去，所以你就必须预留一个这样的空间，从那边就开始收油，但是角度没那么大啦，就开始滑。然后4轮这样滑进来之后，到这边刚好出弯，必须这样开，挺刺激的。第一次这样练市区还蛮爽的，因为
上是今天的一日练车，非常简短，练一些重点而已，没有什么。这是第一支 vlog， 希望大家喜欢，就这样子，俗气一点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订阅加按赞，记得开启小铃铛哦。就这样，拜拜。我再补一下了，就是如果你喜欢，才是我继续拍片的动力。真的要拜拜了，这次真的要拜拜了，拜拜。啊，不是说还要拍这个补拍什么画面？就这个哦，就这个哦。哎啊，不然呢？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维尼叔叔，这是订阅维尼叔叔的频道。还有，如果你要拖车，可以找这位迪公哥，电话在这里。对，价钱好在这里谈，价钱好谈。这样我要补一下小袋的，大家都帮我很多，这样子不能只帮你打广告。对。这是我们的印董，嗨，这还是小猪，因为这场活动他终于把他的鲨鱼拖出来了。太久没出来了，都谁勾了？好啦，就这样，今天就这样了，拜拜。